家好，上一节我们对 ATX 电源操作做了非常详细的讲解，希望大家把这知识完全掌握好。下面我们接着来看电路图，先看第2个孔，它这里有一个点表示相通，它这边没有连接到第11个孔，是为了图形的美观，但是我们也要知道它与这两根是相通的。我们看这个地方也有个点，它往右边是 BC349， 我们前面讲过，这是表示编号为349的贴片电容，它的容量是 0.1 微瓦，它的一端与橙色线相连，一端接地线。我们来看主板，这里是小图条为基点，与它相通的贴片电容一般都在附近。我们找一下，看到这里有两个 BC275 BC195， 我们来测一下。我们先将腕表调至分明档。好，我们来测一下。一支表笔点至橙色孔，一支表笔测 BC275 的一端，没有响。我们再测另外一端，响了，表示相通。再来测 BC195， 这一端没响。再来测另外一端，响了，表示相通。好，我们再来测另外一端，看是否接地。红表笔点地线，响了，表示接地。再来测另外一个，响了，也表示接地。我们再来看它附近还有没有，看到这个地方还有一个 BC310， 我们也来测一下。可以先测一下它的接地的那一端，这一端接地。那么我们测另外一端，它也是与橙色孔相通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一个是不是，这个不是，它一共有3个，与我们刚才看到的电路图有所出入。这是因为相同品牌、相同型号的主板，如果它不是同一批产品的话，有一些小的地方，可能厂家后来会做更进一步的改进，使其设计更合理。好，我们在电路图中来画一下。先画一根线，300，然后插入 BC 贴片电容，往这边是100，再插入200，一共是3个贴片电容。因为它的这边跟我们的橙线是相连的，所以我们插入焦点。另外一边是接地，我们先引一条线段出来，插入地线 GND， 然后对它们进行标记，新建个图层 Map， BC195， 这个是 BC275， BC310。好，这是我们说的橙线
跟我们的3个贴片电容相连。请大家把这个图用纸和笔记下来。我们再来看图纸，呈现上面有个 VCC3， 我们都知道 V 表示电压，那么 C 表示 circuit 电路， VCC 它表示的就是电路的供电电压，后面的3表示3伏。我们可以通过望远表来进行测量。在测量之前，我们先看一下14。我们都知道这根是滤线，它这里标有 PSON。PSON 是 Power Supply On， 开机按钮。我们都知道，当开关要开启，必须要构成回路。由于我们的主板是低电平开机，要想滤线的电位低，直接对地短接就可以了。所以我们要开机的话，将滤线跟地线，也就是黑线，直接短接就行了。请大家准备一把镊子，大家看我手上，这个就是镊子，它也是我们必备的一个工具。一般的5金链都有买，几块钱一把。大家记住，一定要买防静电的，最好是要买质量好一点的。先把 ATX 电源插上电，下面我们来测。大家测的时候不要担心会触电，因为主板上的最高电压才12伏，引体的安全电压是36伏，只要低于36伏都是安全的。将望远表选至直流20伏档，黑标笔接 ATX 电源的另一根黑线，也就是接地。红标笔接第一个孔，大家注意看显示屏，为0伏。第二个孔为0伏，第3个孔0伏，第4个孔0伏，第5个孔0伏，第6个孔0伏，第7个孔0伏，第8个孔0伏，第9个孔 4.81 伏，也就是相当于5伏。第9个孔是我们的子线。我们来看电路图，第9根子线，它这里标着5伏 SB，SB 表示 Standby 待机的意思，那么它表示的是5伏的待机电压。我们接着来测，第10个孔为0伏，11个孔0伏，12个孔0伏，13个孔0伏，14个孔 4.95 伏。那么这个为开机线的滤线，它的5伏电压，我们可以知道它是由子线，也就是5伏 SB 提供的。再来测第15个孔0伏，16个孔0伏，17个孔0伏，18个孔0伏，19个孔0伏，20个孔0伏。通过测量我们可以得知，在没有开机之前，我们的子线和滤线都有5伏电压。好，其他线的电压我们开机来测。找到第14根滤线，用镊子两端分别接入第14根和另一根黑线中。还是我们的望远表黑标笔接地，红标笔。我们来测第一个孔 3.37 伏，第二个孔 3.37 伏，第11个孔 3.37 伏。由此我们可以得知，
橙色线它的电压为 3.37， 也就是 3.3 伏。好，最后我们来看学习及格要求：一、找出竹模上与橙色线相连的贴片电容，并画出其电路图。二、接下 ATX 电源，在不开机的状态下测量各线的电压。三、用镊子短接绿线和黑线，测量3根橙色线的电压。